哎，你这个土鸡蛋这么脏，你就往冰箱里放啊？土鸡蛋不能洗，得用这种大盒子给它装起来。我买的这个能装50多个鸡蛋的，装这么多？都是那种带盖子的，这样放冰箱不就又干净又卫生？它这个带提手的，拿着装东西就特别方便。像平时买的这些水果也都装在这个里面啊，不容易冻坏。买这些容易放坏的叶子菜也可以放在这个里面，因为它这个都是那种 PP5材质的，所以放在里面它会更保鲜一些。以前我们家冰箱里面全部是塑料袋，那水果蔬菜一打开全都坏了。用了这个之后能放好几天，而且还不串味儿。它这个质量特别好，我现在用那个瓶瓶罐罐或者收粮一些干粮都是用这个装。那我也去买几个。这么大的收纳盒，你敢信5个才卖29.9块，和不到6块钱一个，这也太实惠了吧！自带一个防尘盖，家里的鸡蛋、水果都可以放进去，下冰箱也是没问题的。5升的特大容量，能放超多东西，还自带一个把手，拿取都很方便。平时放在冰箱里收纳食物，或者放柜子里收纳零散物品都很实用。盒子上也可以贴上标签，方便区分。关键29.9到手5个，这价格真的太便宜了。现在年轻人的冰箱已经见不到塑料袋了，用这一套保鲜盒就能干净又整洁，材质是可以直接接触食物的 PP5，加高加深的设计，容量大，带了把手好拿握，可以循环利用，比收纳袋环保多了。Настройся на эксклюзив. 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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Настройся на эксклюзив.